乔达辉煌时期，那个时候科技并不发达，或许那个时候我们还小等很多原因，我们并没有经历乔达那个时代。乔达过后，科比是最伟大的得分后卫。科比的时代我们都经历过，科比的球迷在中国是最多的，即使退役了，科比来中国还是人山人海。我们回忆一下科比的最后一个赛季，也就是15-16赛季，科比场均只有18分 3.7 篮板 2.8 助攻，投篮命中率只有 35.8%， 三分命中率只有 28.5%， 各项数据都是生涯最低值。那一个赛季湖人只赢下了17场比赛，输了65场比赛，因为是科比的谢幕演出。科比在那届全明星上获得了71万9235张选票，当选全明星票哦。那届全明星什么水平呢？东部首发洛瑞、韦德、詹姆斯、乔治、安东尼。洛瑞在那个赛季场均 21.2 分 4.7 篮板 6.4 助攻，场均还有 2.05 次抢断，猛龙也是一路高歌猛进。再加上是在多伦多举行全明星，洛瑞利亚文沃尔成为首发，15-16赛季已经是韦德职业生涯的分水岭，场均只有19分，由于在球迷心中超高地位，还是入选了首发。詹姆斯不用多说，乔治那个赛季刚好伤愈归来，场均就可以拿下 23.1 分 ,7 篮板 4.1 助攻，效率比受伤前还要高。甜瓜那个时候还在尼克斯，数据耀眼，球队战绩挣扎。再看西部的首发，库里、威少、科比、杜兰特、伦纳德。库里那个赛季场均 30.1 分 ,5 次篮板 6.7 助攻，带领勇士拿下73胜，他也当选了常规赛 MVP, 生涯最巅峰的一个赛季。那个时候杜兰特还在雷霆，他与雷少的组合是联盟得分最恐怖的二人组。15-16赛季伦纳德正式成为马刺老大，场均得分也是生涯首次20加。那个时候伦纳德就被认为是联盟前三锋线。科比前面介绍过了，不知道大家发现没有，东西部全明星首发中没有一位内线球员，也正是那个赛季联盟刮起了小球旋风。这个赛季发生了很多故事，科比退役，勇士73胜，其实总决赛1-3落后的情况下逆转勇士夺冠，现在回忆起来还历历在目。这一届的全明星必定会载入史册。